谢谢今天早上各位来啊。那我这本书的名字叫做《台湾倒数计时》啊。那刚刚两位都有对这个题目都有不同的表示啊。事实上，我认为目前的我们现在的政府，它的经济政策、它的两岸政策，会使得台湾倒数计时啊。但是如果政策能够改变的话，情况就不一样。所以我才说，如果对我们台湾的经济问题、社会问题、种种问题能够对症下药，整个台湾的这个现况困境就会解脱啊，整个台湾的现况就会改变。我把这边稍微念一下，因为我想台湾倒数计时这是太悲观的一个看法啊。如果对症下药，第一个，经济成长方面，我认为在目前的情况至少每年可以增加3%啊。如果台商的外销产业能够回来的话，那这样的情况至少经济成长在30%以上，